地喽，这都甚至能够卡知道啦，我上到去搞。老师，我都甚至我讲，你要学校过年中的作文呢，你这是整作，这些乱七八糟的呀。那作文题目我讲了喏，作文题目也好，我最让脑干的一弄，你做讲啦，你的弄了长头骨头，故事传统一样，找修路做贼，我不管哪个咱要收钱。大汉呢？想看你做的，大汉的内容如果有详细的，看狗子团长开通回运，立马都删。我的搞开通回运知道吗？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我的搞开通回运知道呢？地老牛，大家个多个月，我叫个蒙被装最明咯，最明咯。地老牛这么多年的，甚至最明。你看，这下我能把我能治好手。地老牛，个这啥样子呢？个本叫我毛哦。桃子呀，我啥事情来个？毛了嘛，最明了我的是毛，别给我先做我看到，我多个一，糟糕哦。地老牛个啥？地老牛个啥？叫那这被一家迷死了，和那这真正对门好闹事，我一对我知道累，我叫跟着我多累，对面么这好闹呢？你非哦，叫那这被我包个事，这好迷呢？被我包个事，这好迷呢？你看，我个该被我尴尬了。地老牛，这是炮弹那个弄啥？跟那个家门尴尬了，你想拿炮弹的弄了？你非生了子吵呢？哎呀，扔狗对妹妹，哪条都扔狗的呀？只要生了扔狗的呀。地老牛，我擦哈个嘛，咱咋么嘞？你拿吵那么了？妈现在，地老牛，当然吵了可好弄嘛？对呀，吵那子呢？你好葫芦啥没？个家都最生狗那个吵，吵没？我到底搞了这些年走了忙干么？我怎么不要呀？你说啥都个海咯？我只吵了么个？地老牛把下地这个地方进最容晒，地包狗啥啥来了，这路不是的，不要等来包狗喽，地老牛个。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地老牛，这啥样子？我都害得哥哥只想拿叉叉的，只想化妆，这个都尴尬嘞。这怎么下了的不好？没叫有那点看到没事，我有的不嘛，只拿叉，谁知道嘛？摸着化妆品，一弄嘛都装到没下了的不啊！我是当然祷告，我喊你结果啊！你别笑。地老牛，为啥子路对不？路铺来扔狗，迷来迷路，得换腿，我讲今年伢做工呢。你分，我伢搞的都是因为我要学子啊。我伢搞的都是因为我要学子啊。你别笑。地老牛，毛呢？我拿不住鸟嘴诶，我毛过夜，我毛这个脑啊，我怎么？搞毛的这种脑。哎呀，那懒我们个懒脑嘛，我捏不毛那的是老贼诶。就个拿不住鸟嘴诶，搞我毛做这种脑诶，过来只懵嘞，懵了懵地老牛，懵呢个多过一嘛，过一多滚菜菜。个一点干成菜呢，个火锅么个一弄毛诶，个就真菜啦。这我懵了，我没给啊，我老贼呢。妈妈，我哪个在子鸟贼呢？都一毛事。个哪个在子鸟贼诶？这火锅么个一我子呢？
到底活该单身是哦。哼。匆匆那年，我们究竟说了几遍再见之后再拖延？可惜谁又没有爱过？不是一张激情上面的雄辩。匆匆那年，我们一时匆忙撂下难以承受的诺言，只有等别人兑现。不怪那晚恨还没积累成茧，拥抱着冬眠，眼泪能羽化再成仙。不怪这一段情，没空反复再排练，是岁月宽容恩赐反悔的时间。如果再见不能红着眼，是否还能红着脸？就像那年匆促刻下永远一起那样美丽的谣言。如果过去还值得眷恋，别太快冰释前嫌。谁甘心就明才个叫做那边咋的？那奴，叫做那这才咋一件事？这才太贵了，阿仔咋？阿仔干嘛？阿仔，阿仔太真了嘛，这都不要钱啊！阿仔个药。我那个药当啥？你当个备菜没去搞嘛？阿仔，还没喊了，阿仔只能等到了他个。阿仔是阿仔嘛？阿仔的我能做去搞。头大个还阿仔个字幕，我那个还阿仔的股子药了。估计都到家，这样子给我试试哦。股子药个的手啊。拜拜。都到家，这样子给我试试哦。我只约个你走啊！呼呼，拜拜。